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星河百度。小伙伴们有没有这种感觉？小的时候咱们看电视，总喜欢用好人坏人来区分里面的角色，甚至自己也会入戏。一个反派被干掉了，能乐一个星期，这就是小孩子心里非黑即白的世界。但成人的现实的世界里，没有人会单纯用好坏来衡量一个人。就像《后会无期》中的台词：小朋友爱分对错，大人只看利弊。今天咱们聊一些现实到刺痛人心的话题，残酷的人性。如果你生活美满，工作顺利，那今天的内容可能会颠覆认知，因为人情冷暖、世态炎凉，往往在逆境中才会显露出来。假如有一天，张三在路上被车撞了，司机逃逸，张三流血不止，在路上呼救。这时候李四来了，上来就给他止血包扎。张三就问：“你是医生吗？”李四回答：“不是。”“那你是开药店的吗？你知道怎么做吗？”李四有点不耐烦了，说：“我是个好人，诚实友善，孝敬父母，上班从不迟到，连脏话都没说过。”张三非常疑惑，这跟我受伤有什么关系啊？我现在只需要一个能给我止血包扎的人，你到底行不行？李四也生气了，你怎么这么肤浅？难道你一点都不在乎我的高尚品德，就抓着会不会包扎来说事儿吗？张三咆哮起来，废话，你那些优良品质跟我半毛钱关系都没有，我现在只需要一个能救我的人，你这个神经病给我滚！好了，这就是我要说的第一点，成人世界的残酷事实。你其实每天都处于上述情况之中，只不过换作你是那个喋喋不休的好心路人，而社会上其他所有人都换作那个流血的伤者。如果你想知道为什么社会对你不屑，为什么不受尊重，这是因为社会充满了需要某样东西的人，他们需要人来盖房子，需要食物，需要娱乐，满足自己的各种需求。你从出生开始就进入了这样需要解决人们需求的社会系统中，你要么选择学习某种技能，担任某种角色来满足他人的需求，要么就选择被社会抛弃。这个社会不在乎你有多么善良、礼貌、无私，不能帮张三止血，李四再好都没用。当然这里不是说优良品质没用，爱和温柔重要吗？当然重要，但前提是这些爱也是别人需要的。拜金一族中有个片段，就是一个叫布莱克的公司领导对着一屋子的销售人员破口大骂，疯狂施压，还警告他们会被解雇，除非能搞定手上的单子。别给我扯那些没用的，如果想留在这里，就想尽办法搞定手上的单子，不然就滚回家去。非常粗鲁残酷，在咱旁观者看来肯定会觉得这是个什么狗屁领导，不近人情，老子不干了，吔屎啊你！但对于喜欢布莱克这个角色的人来说，就会觉得这段话太励志了。人对某些事情的态度，往往不取决于事情本身，而在于搞事情的人。之前新闻报道，日本某个杀人犯因长相好看，竟然被公众评为逃亡王子，后来出书炫耀自己的逃亡经历，还因为名气获得了减刑。这真是离谱他妈给离谱开门，离谱到家了。除了极端现象，咱们身边也能找到很多案例，比如我爱人，如果我让他多喝水，他会让我滚，但如果医生跟他说多喝水，他真的喝很多水。心理学上有个晕轮效应，就是说很多事物的品质和特点就像有一圈光环笼罩在它上面一样，会误导咱们对它的认识。所以我们对一个人的态度会先看这个人有没有光环在上面，如果有，那他说的话就是真理，如果没有，那就是瞎扯，即便他们说的是同样的话。这也是为什么人微言轻人贵言重的原因。所以你看很多专家拼命给自己找各种头衔往脸上贴金，就是想给自己加上光环，这样他说的话才可信。其实呢好像也就那样，对吧？怀才不遇的问题根结在于怀，如果能力没有实际产出，那就一文不值。有很多有理想的作家博览群书，坚持写作，但就差最后一步，写一本像样的书出来。还有一些好学生，平时学习刻苦，但一到了考试总是发挥失常。难道写本书考个好成绩才是判断作家跟好学生的标准吗？说实话，我也不想给出肯定的回答，但在社会上，这是所有人对你的期望最真实的写照。每天写作没用，写本书才是作家；专心学习没用，考个好大学才是好学生。人们衡量一个人是否有能力的标准，就是看他有没有产出。所有人都应该知道，所有人也都不愿意接受的现实是，没有最后的果实，那就什么都不是。在公司这种情况特别明显。之前视频里咱们提到过一个朋友，在一家公司干了8年，兢兢业业，虽然没有什么大的功劳，至少也没有犯什么错误，但前一段因为疫情原因被辞掉了。他觉得很不公平，因为还有一些新人都没有被辞退，自己8年苦劳换来的竟是不留情面。其实没有功劳就是他犯下最大的错误。所有公司都是只看功劳不看苦劳。你说你有能力，那要看你能开多少单子，为公司挣多少钱。能力是土壤，产出是果实。圣经里耶稣不止一次说过，人们是根据果实来评判一棵树的。当然耶稣不会像布莱克那样说，如果想留在这里，就想尽办法搞定手上的单子。但他说过，凡不结好果实的树就要砍下来扔在火里。
人类的大脑是很神奇的，你会发现大脑在抗拒进步的时候运转的比其他时候都快。人们的意识会通过层层防御机制来排斥任何让自己改变现状的事情。由于路径依赖，人们在面对需要改变的时候，往往有下面几个典型的惯性思维：一、任何批评都是侮辱。比如看到一篇需要改变自己的文章，就会想他有什么资格说我懒，说我拖延，就是个傻叉网络写手，然后评论区开喷。二、对人不对事儿，他的话我不认可，我就觉得他这个人不好，之后他说什么话做什么事儿都是错的，跟事儿没关系，讨厌的是人。三、断章取义，偷换概念。比如你告诉一些人要少刷手机，少打游戏，并且举例开发这些产品的大佬都不玩，他们就开始反对，富人玩的就高级，我连手机都不配了，喷得驴唇不对马嘴。四、不断掩饰缺点，我不懒，我比以前强多了，每天早上10点就起床了，1个月洗1次澡。五、改变会失去自我，你让我看书，去跑步健身，吃健康食品，那我还是我吗？我就想做快乐的自己。其实啊，除了你的父母亲人和极少数的朋友，这世界上没有几个人真心希望你好。所以我们在面对别人善意的批评的时候，先客观的分析自己的问题，而不是先找别人的毛病。反过来，咱们如果发现朋友有不好的习惯，也要委婉劝导，不然可能会被排斥。特别是成年之后，你会发现有时候你越坚持对，又会带来错的结果。很多事情没有绝对的对错之分，那些聪明人不会只谈论对错，而是会把握分寸。杨绛的我们仨里讲过这样一件事儿：钱钟书和杨绛曾在出国的轮船上吵过一架，只是因为钱钟书读错了一个法语的发音，杨绛觉得钱钟书的发音有口音不纯正，钱钟书自然是不服啊，激烈争辩。然后杨绛向同船的一位法国人求助，结果杨绛是对的，钱钟书错了。杨绛回忆称，我虽然赢了，却觉得无趣，很不开心。人与人在相处过程中，如果太计较对错，很容易发生争执，情绪失控，口不择言，伤害感情。因为咱们上面也提到了，人的态度往往是对人不对事儿。一个家庭里和最亲近的人分对错，你越对，感情越散，家庭就越不和。朋友之间太强调对错，你越对，友情消失的越快，越容易没朋友。不要总想着证明自己是对的，试着站在对方的角度思考问题。为人处事要学会变通，留有余地。很多事情不像我们上学考试一样，对就是对，错就是错。步入社会之后，游戏规则变了，甚至是没有规则，怎么玩都行。所以成熟的人都会有灰度思维，就是说世界充满复杂性，大部分的人和事儿并不是非黑即白，而是具有不同的灰度。人情冷暖，你需有戒人之心；世态炎凉，也需有防人之术。这5条人性现实，或许能让我们更深刻地理解成人世界的生存法则。看清了一些人，不需要拆穿；讨厌了一些人，不需要翻脸。生活想逼我们逆来顺受，我们却学会了宠辱不惊。好了，再煽情可能就矫情了。大家还悟出哪些人性现实？可以留言告诉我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儿了，感谢您耐心观看。如果您喜欢星河的内容，还望订阅关注，分享给更多的朋友。一个人能走多远，要看他与谁同行。关注星河百度，咱们每周聊点有温度的成长内容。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